小伙伴们大家好呀，我是爱把粘土做成冰箱贴的米娜米。虽然好久不见，但是这对双胞胎的冰箱贴还是做出来了。看过《爱丽丝梦游仙境》的小伙伴一定对这对双胞胎记忆深刻。他们不像生活中的双胞胎心有灵犀，而是做什么事儿说什么话都是反着来的。你会不会好奇作者为什么这么设定？因为这对双胞胎的原型就是镜子，所以我在我这套冰箱贴的底板上专门用了小镜子这个元素。这套冰箱贴还有一个就可以完结撒花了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看看教程吧。米娜米的粘土小世界。先把粘土呢揉成一个球状，用吃奶的劲儿给它压扁。接着呢，接下来这块棕色的圆饼，用薯片盖子在中心扣一个同心圆。只要你劲儿使得足够大，它就能抠下来一个圈儿。用完的粉饼盒里边会有这种小镜子，你可以给它抠下来，然后呢塞在这个圈里，再用压泥板稍微压一下，让它更紧实一点。用薄片类的工具点出木质纹理。再拿出小块的吸铁石卡在背面，吸铁石呢可以塞4个角，也可以塞2片，主要看吸铁石的吸力大小。外侧的泥条呢，主要是为了保证吸铁石别掉出来。接着呢，我们来揉4角的装饰花样，是用肉色的粘土往里面加了一点棕色，压成有厚度的圆墩之后呢，在上面画蜗牛纹。接着呢，用棕色的粘土擀成长条做树皮，用棕色的粘土片围着树墩转一圈。同样还是用片状工具给树墩呢画上木质纹理。底板呢现在就做完了，可以放在一边晾干。然后我们来做双胞胎，还是可以先从头开始，用手呢给它捏成倒三角形，但是不要把头顶捏得过尖，让它稍微有一些圆弧度。脸的形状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在1/2处给它捏出眼窝。2只头呢可以同时进行，用小圆球压成扁片贴耳朵。眼睛和嘴巴呢可以画在上面，也可以呢像这样子压出坑，然后把眼睛和嘴巴的形状都贴在上面。眉毛呢可以贴在眼睛与头顶的1/2处。头发我们可以做成小水滴的形状，让它稍微弯曲，压扁一点点，然后贴在头顶上方。2个脑袋呢可以同时进行，接着用色粉给它们上一些腮红。上腮红的方式呢同样还是少量多次，这个样子呢上的腮红会有一个渐变的感觉。揉出2个比头要长一些的长水滴来做脖子，再揉出比头小的白色圆球做身体，可以用剪刀剪出领口的位置。接着呢，用黑色的粘土条缠在白色的身体上，接着呢，再把脖子和身体组装在一起，在衣服的外层包一层黑色的粘土来做它的短裤。把包裹好的黑色粘土从下面剪开，这样子呢，它2个裤腿的形状就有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再来做红白相间的长筒袜，把白色粘土揉成梭形，用红色的细粘土条缠绕在白色的梭形上，用短粗的肉色粘土条窝成7这个形状，来做它的大腿和小腿。我们把揉成7形状的腿塞在裤管里，接下来就是个截肢手术，把小腿的地方剪掉，把刚才长筒袜呢贴在小腿的部分。现在腿的问题呢就是没有鞋，我们用黑色粘土球来做鞋，但同样呢也要把尖儿的部分剪掉，然后把鞋贴上去。当你把鞋和姿势都摆好之后呢，身体的部分差不多就完成了。现在差的是胳膊的部分。那胳膊呢分为袖子和手臂。袖子同样还是用白色粘土揉成梭形，接着呢用黑色的粘土条来去给它做衣服这个纹理。缠好这种横状条纹之后呢，从中间剪开，衣服的半袖呢也就完成了。接着呢我们来做它的手臂。我们揉一个稍微细一点的粘土条，用小丸棒或者是底端带弧形的工具。先把它的手心压出来，接着呢，再用尖儿状的工具把它的大拇指和4只手指分开。接着呢，用剪刀剪出手指，多余的粘土呢，我们可以剪掉。把2只手呢，可以坐在两头。接着呢，我们可以把手的手腕的地方揉细。刚才做好的条状半袖呢，现在就已经可以贴在身体两侧了。把刚才坐在两端的手呢，从中间剪开，可以调整长度，贴在半袖的旁边。用片状的工具呢，可以在上臂和下臂中间打一个弯儿。身体的部分呢，再贴上一个棕色的背带。因为2个双胞胎长得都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同时进行。但是因为构图不一样，所以步骤可能稍微有一些不一样。比如说我让它前后相叠的话，另一个双胞胎的腿部其实就可以不用做。如果粘土干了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白乳胶贴一下。如果粘土没有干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贴在刚才做的底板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装饰一下底板。比如说贴一些小草、小叶子、小蘑菇之类的。最后把你开头做的那个树墩贴在镜子的4角，这对梦境世界里的相反兄弟就完成了。这个系列还差1个就可以召唤神龙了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一起来试一下。